天池穴主要功效：消脂消栓，心脏好。穴位定位：天池穴位于胸部，当第4肋间隙，乳头外1寸，前正中线旁开5寸。主治疾病：缓解胸闷、气喘、咳嗽，改善心痛、乳痈、心烦。掌握以下4种穴位疗法，有助于预防和改善上述疾病。1. 按摩方法：合并食指、中指，两指揉按天池穴100至200次，每天坚持，能够缓解胸闷、气喘、咳嗽等。2. 艾灸方法：准备1个打火机、1根艾条，用打火机将艾条点燃，用艾条温和灸法9至5至20分钟，每天1次，长期坚持可改善心痛、咳嗽、胸闷等。3. 拔罐方法：准备气罐、毛巾，用毛巾将穴位清洁干净，用气罐器把气罐拔在天池穴上，留罐5至10分钟，隔天1次，可治疗咳嗽。4. 刮痧方法：准备刮痧板、经络仪，在穴位上蒙上经络仪，用面刮法从中间向两侧刮拭3至5分钟，隔天1次，可改善乳痈、心烦。操作完毕。